今天晚上就是八爪鱼之夜，来了！抓这个东西必须得快啊，不能犹豫。来，给大家看看这两只螃蟹，这是两只梭子蟹，这俩是纯在干坏事了。这种的咱们就不抓了啊。来，哎呀，还不分，它都不分开，你看，走吧。这个水坑我好像刚才它吐了一股东西出来，是不是八爪鱼里边？哎，你看看这个，哎呀，这个太紧了，这是八爪鱼。